黎巴嫩呼叫器的爆炸事件幕后的黑手到底是谁？矛头一度指向了刚刚提到了位在匈牙利的 BAC 顾问公司，但是匈牙利政府也在19号出面否认，强调匈牙利并没有制造呼叫器。那么匈牙利政府的发言人也在社群媒体上面发布声明，表示这个相关的公司是贸易的中介，在匈牙利没有生产或是运营的基地。英国媒体报道，被点名的 BAC 顾问执行长之前一度向媒体喊冤，说他们没有生产相关型号的呼叫器，还直指是媒体搞错了，急着撇清跟爆炸案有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